看个个都下水了。宝宝，你得下水啊，是不是？来下大方，你看看大方。你看看哥哥，哥哥都下去了，是不是？来 ，baby。打算去哪个海边啊，浩儿？去洛杉矶海边。哪儿啊？哈林顿、纽波尔。去纽波尔吧，新港那边。纽波尔啊？行 ，baby 还没去过海边，今天带 baby 去玩玩。哎，这哪凉？这有点太凉了。拿空调那个。宝宝第一次带你去海边，好不好啊？好不好 ？Hello， 录你得了。Hello， 那你黄头发像小美国人呢？你是外国人不？我是外国人啊。我在美国不是外国人吗？头发丑还挺 ，baby， 你说的对。所以说还得去。还挺好看的。说的对。这回长出来染个别的色，不染那个色。蓝的，大包背多少东西了？大包背多少东西？什么都要大包拿。往那边，往那边。就你直走就行。海边啊。妈，你看那边小房子。啊，这房子值钱了，这房子。这房子小啊。那就冲一冲。没来过，没来过，他还以为呢，这是真的了，怎么不会走呢？全是仨人，嘴还大着呢，嘴还大着呢。给爸爸亲一个，爸爸看看。啊，对，你看宝宝在这玩这仨着吗？给他带几个小玩具 ，baby， 你当这个。你看看，哎，然后做个 castle， 不，哒啦，哎呀 ，sorry， 没有那么粘。张浩和大宝已经上海里边那边要下水，那边还有个船。这是美国加州 Newport 的大海。今天人还挺少啊，算是。这还少啊？哎，我躺，我俩睡一下。怎么总是给你 kiss 啊？不给我 kiss？ 不一样，我人呢？啊，妹妹给爸爸 kiss 是吧？你要哥哥来，走了，走吧，走宝贝儿。哥哥来 ，baby 就不害怕了。他是不是还想拿一个那个鲜饼干啊 ？baby， 天太热了，是不是？不想下水，不想吃。咦？我看他敢不敢下水啊？大宝也是搁那溜溜的。大宝在旁边呢。整点海带，免费海带，哈哈哈。真是，妈妈呢？你带着往下走。baby come here， baby， 咦？给爸爸亲一个，高兴，给爸爸亲一个。宝宝现在可能还是有点太小了，不敢下水呀。你看，我一要他下，他就腿马上就上来了，害怕。
是不想下去了。宝宝，你得下水啊！你让哥哥都下水了。宝宝，你得下水啊，是不是？你看下大黄，你看看哥哥，哥哥都下去了，是不是？来 ，baby， 来，下来。你看水来了。哇It's okay. Okay. 哎呀，完了，要妈妈。Yeah, 那边有个 birdie， 那边有个鸟，是不是宝宝？看到了 ？Can you say birdie？ 走了，他要去抓那小鸟了。Yeah， 飞走了。吃完苹果。看看爸爸和哥哥玩也挺开心的，自己过来也玩了。你看他就爱玩土。哥哥又来了。其实平常我们要是来海边的话，那大宝挺爱下水呀。但是今天的天气还是有点不够热。哎，这回还行啊，没害怕。哎，现在自己往哪里去正好。你看看，大宝 ，Aaron， 这个挖完了，都没有走了，要回家了。啊，那我们现在就回家吃鸡爪呗。回家吃鸡爪呗。回家吃火锅。吃凤爪鸡爪。鸡爪。